好在我这辈子也算是经过大事的，心理素质还算稳定，换了胖子在这儿，非吓得他直接栽下去不可。胖子和柴伟阳仰着头看我在上面行动，自然也见到了高处的红衣女人，不过位置比我低，看得更是模糊，纵然如此也不由得面上失色，又替我担心，不停地催我先从石碑顶上下去。我并没有立刻跳下，反倒是抬头去看顶上的情况，刚看一眼便又出了一身冷汗。只见那红衣大袍的里面没有脚，衣服里空，紧紧贴着殿堂高处的墙角，好像仅是件空衣服悬在半空。尸体到哪儿去了？鲜红的女人衣服款式与我所知古时女人的服装迥然不同，不似汉服，大概是滇国女人死的时候穿的殓服吧。这身血红色的衣服静静地一动不动，那诡异的笑声也不再发出。我对石碑下的胖子和筛瑞阳把情况简要地说了，筛瑞阳想看得更清楚一些，也爬到了石碑顶端，坐在我前面看了这悬在半空的胸符，说道：这衣服很古怪，工艺也很复杂，像是少数民族中的闪婆、鬼婆，或是彝人之中大巫一类的人穿的，是件巫袍。我问筛瑞阳道：这么说不是死尸穿的胸符了，但那笑声是从这衣服里边发出来的吗？筛瑞阳对我说：还不好确定，再看看清楚，上面太黑了，你用狼眼试一下。我又拿出射程更远的狼眼手电筒，一推底部的开关，一道橘黄色的光柱立刻照了上去，这一来方才看清红色胸符上半身的情况，上面不是空的，高高竖起的领口处有东西。我一看之下不禁惊呼：啊，是个人头。不过也许这女尸是有上半身的，但是其余的部位都隐在红色袍服之中，衣服宽大，瞧不出里面是骨是瘪，只有肩上的头脸看得清楚。那女尸似乎是觉察到了我们用狼眼手电照她的脸，竟然把头微微的晃动，对着我们转了过来。她脸上化着浓妆，口中发出一阵尖利的冷笑。我们正眼睁睁地盯着高处那件衣服，衣服上那颗人头猛然间无声无息地转了过来，冲我们阴笑。我和筛瑞阳心中虽然惊骇，但并没有乱了阵脚。据说厉鬼不能拐弯，有钱人宅子里的影壁墙便是专门挡煞神厉鬼的。这后殿的殿堂之中全是石头画墙，大不了与他周旋几圈，反正现在外面是白天，倒也不愁没地方逃。想到这里，我取出一个黑驴蹄子，大叫一声：虎爷今天请你吃红烧地盘，看家伙吧！举手便对着那黑暗中的人头扔了过去。专克僵尸恶鬼的黑驴蹄子夹带着一股劲风从半空中飞了过去，我一边使劲，另一只手拿着的狼眼也难以稳定，光线一晃，殿堂的顶上立刻全被黑暗覆盖，只听黑处啪的一声响，掉下来好大一个物体，正摔在我和筛瑞阳锁在石碑旁的一堵墙壁之上。我忙用手电筒照过去，想看看究竟是什么厉鬼，定睛一看，一只半虫人正在墙壁上咧着嘴对着我们，藤人比刚才脱离母体时已大了足足一倍。刚才他们被凌云天宫与螺旋栈道上的防虫药物逼得退回到了葫芦洞，
但是想必王墓建筑群中的几层断虫道主要是针对鼠蚁之类，而且年代久远，体型这么大的藤人一旦适应并不会起太大的作用。这只藤人不知什么时候溜进了殿中，刚好撞到了枪口上，被我扔过去的砸厉鬼的黑驴蹄子打中，掉在了壁画墙上。我随身所带的这个黑驴蹄子还是在内蒙的时候让燕子找来的，带在身边一年多了，跟铁球也差不多长，误打误撞竟砸到了那藤人的左眼上，直打得他眼珠都凹了进去，流出不少绿水，疼得嘶嘶乱叫。我和沙瑞阳用狼眼照那壁画墙上的藤人，却无意中发现他身后的殿堂顶上垂着另一套衣服，样式也是十分古怪，那应该是一身属于古代西南夷人的皮甲，同样也是只有甲胄，里面没有尸体，而且这套甲连脑袋都没有，只扣着个牛角盔，看不到是否头盔里也有个人头。看来这后殿中还不止那一套红色巫衣，不知道这些服装的主人们怎么样，八成都早已被献王杀了祭天了。但是根本不容我再细想其中的根由了，壁画墙顶端的独眼藤人已经从半空窜了过来，山瑞阳手中的六四式连开三枪将他从半空打落，下边的胖子当即赶上补了几枪。胖子抬头对我们喊道：还有不少也进来了，他妈的，他们算是吃定咱们了。说着话继续扣动扳机，黑沉沉的宫殿中立刻被枪弹映得忽明忽暗。山瑞阳对我说：他们如何能追踪过来？难道像狗一样闻味道吗？不过这些家伙生长的速度这么快，一定是和葫芦洞里的特殊环境有关，他们离了老巢就不会活太久了。我急着从石碑下去取冲锋枪，于是一边爬下石碑一边对胖子和山瑞阳说：趁他们数量不多，尽快全数消灭掉，马上关闭后殿短廊的门户。既然体积大的昆虫在氧气浓度正常的情况下不会存活太长时间，咱们只要能撑一段时间就行了。悄悄溜进宫殿中的藤人不下数十只，虽然数量不多，但一时难以全数消灭，只好借着殿中错落的石碑画墙与他们周旋。我和胖子背靠着背互相依托，将冲过来的藤人一一射杀。胖子百忙之中对我说道：胡司令，咱们弹药可不多了，手底下可得悠着点啊。我一听他说子弹不多了，心中略有些急躁，端着的芝加哥打字机失了准头，刚被子弹咬住的一只藤人背上中了三枪，猛窜进了壁画墙后的射击死角。我后面的几发子弹全钉在了墙上，打得砖尘飞溅。我心想打死一个少一个呀，于是紧追不放，跟着转到了壁画墙内侧。只见那只受了重伤的藤人正蹲在黑顶的顶盖上，虎视眈眈地盯着，张开四片大嘴嚎叫，发泄着被大口径子弹绞碎筋骨的痛楚。受伤不轻的藤人见我随后追到，立刻发了狂，恶狠狠地用双肢猛撑顶盖，借力向我扑来。他的力量大得出奇，这一撑之势竟把黑色铜顶的盖子从顶上向后面蹬了出去。我背后是壁画墙，难以闪躲，但我心知肚明对方扑击之势凌厉凶狠，把生命中剩余的能量都集中在了嘴上，是准备跟我同归于尽呢。我更不闪躲，举枪就想将他在半空中了结了。不料一扣扳机，子弹竟在这时候卡了壳。真是怕什么来什么，这美式装备虽然犀利，却是陈年的宿物，用到现在才卡壳已经难能可贵了。
我想反转枪托去击打飞身扑至的藤人，但他来势又快又猛，鼻端只闻得一股恶臭，恶之肉齿耸动的怪嘴已经扑至我的面门了。我只好横起 M1A1 架住他的脖子，想不到对方似乎力大无穷啊，扑击之力丝毫不减，把我撞倒在地。我顺势一脚蹬向那藤人的肚腹，借着他扑击的力道将他向后踹开。那藤人的头部正好撞在壁画墙上，雪白的墙体上立刻留下一大片黑色的血污。我见那藤人仍没死绝，便想上前去再用枪托把他的脑袋彻底捣碎，却听背后发出一阵沉重的金属滚动声，好像有个巨大的车轮从后面向我碾压过来。我心想，他娘的，哪儿来的火车呀？不敢托大，赶紧一翻身躲向侧面，那只黑色巨顶的顶盖擦着我的后心滚了过去。刚从壁画墙下挣扎着爬起的藤人被顶盖的边缘撞了个正着，随着一声西瓜从楼上掉下来的一股闷响，整个壁画墙上喷溅出大量黑血，他被厚重的顶盖撞成了一堆虫泥了，脑袋已经瘪了，再也分辨不出哪里是头哪里是墙壁，只剩下前肢仍然作势张开，还在不停地抖动。俗话说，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这只藤人想必是前世不修善果，只顾着扑过来咬我，竟然被他自己蹬开的顶盖碾到自己的头上。店中的枪声还在响个不停，胖子和沙瑞阳已经解决掉了十余只体型最大的藤人，正在将余下的几只赶尽杀绝。我见自己这里暂时安全了，长出了一口大气，顺手拔掉弹鼓，退掉了卡住的那颗子弹，险些被他坏了性命啊！随后想去给胖子他们帮忙，但是刚一起身，竟见到了一幅诡异的难以形容的景象。那尊失去了顶盖的六足黑顶，里面白花花的一片，全是赤身裸体的尸体。从尸身上看，男女老幼都有，数量少说有十七八具。这些尸体堆积在白色的凝固油脂中，油脂透明的如同皮冻，所以看上去像是被制成了蜡尸。尸身上的血迹阴染，我心想，看来还是让筛瑞阳给说中了，果然是烧煮尸体祭天的。这些尸体大概就是房顶上那些古怪衣服的主人呐、或许他们都是被献王俘获的遗人中最有身份之人，还有遗王的眷属之旅。早在夏商之时，便有用鼎烹人祭祀天地神明的记载，而且被烹者不能是一般的奴隶，否则会被认为是对神明的不敬。看来献王果然还没有举行他踏龙登天的仪式就已经死了，所以这只大锅还没派得上用场。我又想，刚才那宫殿角落厉鬼的音效是否想阻止我们开启这顶盖呢？难道这顶中有什么见不得人的秘密？纵是有赤裸女尸，那满身牛油凝脂和鲜血的样子，想想都觉得反胃，谁他娘的又稀罕去看呢？这些遗人死状怪异，我实在是不想再多看半眼，便想转身离开，想着要走，脚下还没挪动步子，忽然感觉一股炙热的气流从黑顶中冒了出来。只见顶下的六只兽足像是六只火麒麟，面朝着内侧分别对应，从兽口中喷出六条火柱，顶上的黑色表层也立刻剧烈的燃烧起来，顶中的尸体都被烈火和热油裹住，迅速开始融化起来，顶中的气味令人欲呕，
六足黑顶在这一瞬间变成了一个大火球，熊熊火焰将整个后殿映得一片通明。只见殿顶上悬挂着十几套异式服装，各不相同，而且这些古人的衣服都不像是给活人准备的。我顾不上再仔细观望，急忙招呼胖子和筛瑞阳赶快脱离此地。铜鼎中可能有火硝，盖子一动就立刻触发。本是献王准备在阙台上祭天时烧的，却在殿堂里面燃了起来。这凌云天宫的主体是楠木加砖瓦结构，建在龙云上面，十分干燥。这短暂的功夫，殿中的木头已经被热流烤得噼啪作响，看来这天宫要变火宫了。殿中还剩下四五只凶残的藤人，胖子与筛瑞阳正同他们在角落中绕着石碑缠斗，被这突如其来的巨大火光一惊，都骇然变色，当即便跟在我身后急速冲向连接着前殿的短廊。若是再多留片刻，恐怕就要变成烧肉了。怎知还未踏出后殿，那短廊的顶子忽然像塌方了一样轰然压下，把出口堵了个严丝合缝。这时不知该是庆幸还是该抱怨，若是快几步，不免已被这万钧巨岩砸成一堆肉酱了。但是此刻大火步步逼来，无处逃脱，稍后也会遭火焚而死啊。现在凭我们身上的装备，想要灭了那火，无异于痴人说梦。殿中热浪不灭，感觉眉毛都快被大火燎着了。胖子急得乱转，我一把将他拽住，对胖子和筛瑞阳说：“千万别慌，先用水壶里的水把头发淋湿。”胖子说：“那岂不是固头不固定了？再说这点水根本不顶用。”哎，又是什么东西啊？胖子正在说话之中，忽然猛听殿内墙壁轰隆一声，我们忙转头一看，见墙上破了一个大洞，前面正殿那条一头扎进献王登天图的水银龙的龙头竟然穿过了后殿的隔墙，从后殿中露出的龙头口中喷泄出大量的水银，地面上立刻滚满了大大小小的银球啊！我急得好似火冲顶梁门呢、急忙对胖子和筛瑞阳说：“殿门出不去了，上面是楠木龙骨搭琉璃瓦的顶子，咱们快上石碑，从上面炸破了殿顶出去。”胖子也忘了自己的恐高症，举手一指墙角那块石碑道：“只有这块碑最高了，咱们快搭人梯上去，赶紧的，赶紧的，晚了可就要他妈的长一身养明气的水银斑了。”说着话已经奔了过去，我和筛瑞阳也不敢停留，避着脚下的水银窜到殿角的高大石碑下面，三人搭上人梯爬上石碑。这石碑上方正是吊在殿顶的上半身有个浓妆人头，下半截衣服空空荡荡的大红乌符之处，但是只有这里才有可能攀上殿顶的木梁。我稍微有些犹豫，虽然未看清他如何发笑，究竟是尸是鬼，但总之那些浓妆艳抹的女尸绝非善类呀。就在我心中一转念的同时，殿中的另外三面墙壁上也探出三只兽头，同样是口吐水银的机关，殿中的地面立刻被水银覆盖满。就算是殿顶真有厉鬼也顾不得了，只好伸手让胖子将我拽上了石碑。此时筛瑞阳已经用飞虎爪勾住殿堂的主梁，跃上了楠木构架的横梁上，并将绳索和滑轮放下。殿中的水银已经很高了，我让筛瑞阳先用滑索把胖子吊上，我最后的上。俯身向下看时，流动的水银已经有半米多深，并在迅速的增加，
殿内燃烧的六足黑顶的火焰也暗淡了下来，火光在水银面上反射出无数流动的波纹，使殿中光影在十分绮丽之中更带着十二分的诡异。这时由于火焰熊熊，殿中的空气稀薄了很多，剩下的几只藤人都倒在地上蠕动，被水银埋住了一半。看那苦苦挣扎的样子，不用我们动手，他们也已经活不了许久了。殿中的大量水银被火焰的温度一逼，散发出刺鼻的热拱味道，气味难闻至极，多闻就会中毒的。好在短时间内并不致命，一等胖子上了木梁，我也不敢怠慢，迅速挂住登山锁，用滑轮把自己牵引上去。一上木梁才想起来掉在殿顶的巫衣，从主梁上回头一张，那件大红的女人巫袍就无声无息挂在我身后一道横梁之上，与我相距不过一米。流光的反射中，看起来这衣服好似有了生命一样微微的摆动。申瑞阳说这像是敌人中闪婆穿的巫衣，我虽然之前没见，但是知道如果与献王的祭祀活动有关，一定会有眼球的标记，而这件红袍上没有眼球的装饰，若是巫衣，一定是献王所图彝人中紧要人物所着的服装。这时我们三人都身处在高悬殿顶的大梁之上，下面是不断增加的水银，殿上的木头刚才被烈火烤了一下，现在火虽灭了，但却仍然由于受热膨胀发出噼啪的响声。就在这随时要断裂的独木桥上，我们都不约而同地想到，那巫衣上不是有个人头吗？刚才同一批凶残的藤人周旋，又只顾躲避下面的水银与烈火了，几乎每一分每一秒都是性命攸关的紧迫，所以暂时把那发出阴森冷笑的女人头给忘了。这时方才想起，怎奈殿内火光已熄，殿顶的木梁之间又变作了漆黑的一片，一套套古怪的衣服凭空掉在其间，用头盔上射灯的光线照将过去，更显得影影绰绰，像是一个个索命的千年幽灵徘徊在殿顶。距离最近的就是那套鲜血般鲜艳的女子巫衣，看那黑暗中的轮廓，上半身里确实有东西，但是头部被一根短梁遮挡，看不真切。我对身后的胖子和申瑞阳打了个手势，让他们先不要动，水银一时半会儿不会注满后殿，我要从木梁上过去，看看究竟是不是那巫衣中附着着彝人闪婆的厉鬼。没时间读书，那就道听途说吧。佳佳听书馆欢迎您继续点播下一集。